那么去做一台路上跑的车的话，可能不是简单的去解决一个生产制造的问题，它也解决很多法规，包括国家的政策。因为我们知道中国的新能源汽车是讲牌照的，那这个牌照有多难拿呢？那到现在蔚来汽车已经投了200亿了，它也没牌照，就是国家层面他看待这个问题就是过于严谨和慎重。那么实际上特斯拉是怎么诞生的？特斯拉就是两个工程师在车库里面用 Lotus 莲花的车身把自己的三电装上去，那他就可以上路了，可以挂牌了。不仅是可以上路可以挂牌，他还是当年美国的最佳车型。那这就可以体现美国这样一个社会形态对这种创新以及风险他们的包容，这也是中国的这个社会层面可能缺失的这一环。但是我们不能因为这个我们的年轻人就所谓的就是什么赚钱什么来，什么快就什么来，所有的东西我觉得还是要归结于你自己想去做什么事情。